我们使用焊锡丝焊接时会自动释放松香，那为什么焊丝要加入松香呢？我们都知道，金属表面通常有一层氧化物，而这层氧化物像一层屏障，会阻止焊锡和金属表面结合。松香遇热后分解成活性物质，能够吃掉这些氧化物，让金属表面重新露出来，这样焊锡就能很好的附着在金属上了。焊接失败时焊锡挂不住，就是这个原因。再一个，松香在加热时会变成液体，润湿金属表面，这就相当于给焊锡开了路，让它能够快速均匀的流动，并且附着在金属上。于是乎你会发现焊点会更加圆润牢固，还有焊接过程中的高温环境也会让金属迅速再次氧化，而松香在融化时会覆盖在金属表面，形成一层保护膜，防止了二次氧化。虽然松香很重要，但加多了也可能导致焊点残留过多的杂质。那为什么要焊锡不能焊不锈钢和铝呢？锡和不锈钢或铝的化学亲和力较低，其实铝非常容易氧化，铝氧化后形成的氧化铝这玩意儿又硬，化学性质又非常稳定，想要焊接就必须要破坏这层氧化膜，但焊锡中通常没有足够强的助焊剂，就无法完成这个任务。那不锈钢富含金属铬，铬也会在表面形成一层钝化膜，这层膜不但阻挡了焊锡的结合，还可能让融化的焊锡直接划开。